说是你个臭小子，可能好整。我家的女婿用不着你管。好歹我也是金瑶的大娘，怎么能不关心呢？哎，别怪我说你啊，这金瑶虽然成了植物人，但也不能随便找个阿猫阿狗啊，搞得这金瑶好像没人要一样。你哟，这就是那个劳改犯吧？一脸的晦气，别给金瑶招了灾，弄不好啊，